金价一直在创新高，现在已经美金快要到1300一盎司了。全民风起了抢金潮，台银20000条这个建国百年的金钻条块，礼拜一才推出4天就被抢光光了。真的是从来没卖过这么好，这只建国百年的金钻条块竟然短短4天内20000条通通卖光光，最主要就是搭上了金价一路大幅飙涨，周三还来到每盎司1296.1美金，让限量的金钻条块变得更加抢手。有些企业呢就把它当作是一个礼品，那么是因为当作礼品的话，企业的采购它可能一次呢就会卖几十条了。台银说，金钻条块的黄金成分其实只有10公克，换算成金价大约只有14335元。但是由于有水晶等其他做工，所以台银售价是18880元。因此，光算黄金的价钱贵了4000元。但是因为非常有收藏价值，所以有大户疯狂抢购，甚至还有民众直接转手拿来网拍。网络上的价格一条还立刻变成了25000块钱，现赚6000元，比金价的涨幅更大，还不。不止这个限量金钻条块卖的下下叫，这种流通性的一台两金条更是超火红。它在去年9月底上市的时候呢，大概是1条39000多，那在今天已经到了1条50200多了。就这一小小块金条，光是今年就已经涨了10000多块。台银透露，去年就有大户一次收购了500到600条，等于一出手就是2400万元左右。主要看好的就是黄金后市还有涨期。中央新闻与陆伟先上台北采访报道。